今天这小天儿，这也太好了，暖和，阳光明媚，道上都有点开花了。看这院里，这画的都是水呀，看。你是哪来的羊啊？大家好，我是小娜，我准备和我小弟上我家前面的山，看看有没有那个映山红，就我们这边叫大樱花，就是每年种地的时候开，现在可以把它就是掘回家，然后插在水里，它就可以开。不知道现在还能不能找着，我们去找一找。这家伙走的蹭蹭快呀，你说。我家的牛都让我爸放到外边晒太阳了，今天天儿好。看那个小可爱，这上边还都是雪呢，这边白天见太阳见的少。有吗？六核桃边我记得有，核桃边能有。谁来整蛤蟆了？啊？他们来上那抓蛤蟆了？上那井里还是核桃啊？他们抠的塘子呗，还上核桃？核桃你看有？抠的塘子还能过去了吗？能啊，这没埋，刀就能过去。这小河沟已经看不见冰了，都被雪给覆盖了。有没呀？有不点儿，我过去看看。啊，这个就是有，这个树枝就是。这还有水呢，也别掉冰窟窿里。勾勾巴巴的好看。这个就是。这个就是，这是它的花骨朵。这一针都是，勾勾巴巴。回家拿那罐头瓶装上就行。罐头瓶不行，得拿那个花瓶。就得罐头瓶，花瓶那个口太小了。我爸要下底下去找去，那边不好走，瞅点别掉冰窟窿里。就在这点还能看到点雪，在市里一点雪都看不见了。啊，你看这边是阴面，这边是阳面，差距有多大？阳面是一点雪都没有了。哎呀，这一刮起小风还挺凉爽的。我二大爷又来搓牛粪了，几天就来给清一清。小可爱，是不是在这晒太阳呢？这牛就和人一样，没事也得多晒晒太阳，多晒晒太阳好。上这个小破仓房来逮个瓶子，装花儿。有吃罐头的罐头瓶没？过年是不是有一个？让你喝水了是不？那个？还有一个，这不有的是吗？这个，回家得洗一洗。行。我爸上前山的核桃边给我撅了这一把，我又找了一个罐头瓶。我爸说勾勾巴巴的最好，就这种勾勾巴巴的。开花好看，太直溜的开花也不怎么好看。我一点了，一点半了，就快。完成，这个比较勾勾巴巴的。放在这省，我还弄了一把，这稍微能直溜点，晚上回去拿楼上去生去。看这个小骨朵，每个上面都有小骨朵，用水生完之后一个月就开花了。有没有人认识这个花的？学名叫映山红，我们这边都管它叫大樱花。叫什么花呀？其实叫映山红，把土气话叫
大樱花。啊，对呀、啊，映山红嘛，关键大樱花。咱们土老土啊，大樱花开了。对，这不种地的时候它就开了。每年到五一种地的时候，映山红一开就可以种地了，说明天气到时候了。嗯，也是种地的一个参考物。就是到季节了。对，到季节了，这个花开就可以种地了。以前干什么东西可能就参考这种花，啥花开的，嗯。有时候无疑还挺冷呢，还，但是有时候看花开了就能种了。对呀、啊，你老是小的稍微，四月二了还种地吧，你小的多，人家老农民，你就等着大红花开了。对，有的四月中旬的花就开了，也就开始种了都。天气变，有时候暖和的早，有时候暖和的晚。咱们这头都无疑。无疑前后种地呀、啊。无疑前后种地，它这单管正开了。